伙计。
做招牌，到底出自何经何典？讲到临风边，以临风温明。你叫做凤姐啊，个名改得真系甜。难开呀，哎呀，你真疯啊，猴子太白啊，见个波，睇下内中问字，这呀你就心啊甜啊。最皇帝啊，你果然玉印毫光闪，牢牢自悔太失言，圣上请召卢氏面，恰似为非半君子。你骨似门花人传，迎秋水朝生暖，大好名花树堪暖，愿为粉蝶小凭鞭，待孤如不亲啼，成孤绝。为王就拆封江南李凤姐为贵妃，是龙恩啊！哇，我呢个多情皇帝。
共结龙凤。